好，未来的考试的题目中比较重要的是需要算分子量，因为算分子量会跟我们未来的算摩尔有关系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算一下分子量。第一个是 H2， 第二个是 H2O。刚才跟你讲过了，分子量就是怎么样，把原子量加起来，所以氢的原子量呢是一 ，H2 什么意思？两个氢，所以就一加一就叫做二，所以氢的分子量就是二。那 H2O 呢，就是两个氢加上一个氧，一个氢是一，一个氧是16，所以呢，就两个氢就一乘二，再加一个16，所以答案叫做18。所以水的分子量18，这个未来你很可能就背起来了，因为常常会用到它，就要背起来了。水的分子量叫18，就是我们算分子量的方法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很好。请问你这些玩意儿的分子量，原子量给你啦，氢一、碳12、氧16、氮14、钠23、钙40、硫32、氨 NH3， 这个哇塞，它的分子量是多少呢？停车，暂借问 ，Number 23，答案是吧？答案17。好，分子量就是原子量加起来，原子量加起来 ，NH3 一个氮三个氢，一个氮是14，一个氢是一，有三个乘三，所以算出来叫做17。停车站借问，硫酸呢？这个你未来也很可能会背起来，因为它也是常常出现，你就背起来是多少了？我们找一位。可爱的大美女，我抽不到大美女，13号，13号，多少？98，请坐下。答案98，一样，分子量就是原子量相加 H2SO4， 两个氢，一个硫，四个氧。所以两个氢一乘二，一个硫32，一个氧16，要乘4。所以认真努力算一算，答案就叫做90分。碳酸钙，碳酸钙是多少呢？碳酸钙是多少呢？来，这位可爱大帅哥有无？啊，这个人先问也可以。10号，你先问一个。10号，多少？100，碳酸钙叫做100。好，一样，分子量是原子量相加 CaCO3， 一个钙，一个碳，三个氧，所以40加12加16乘以3，认真努力算，答案叫做100。二氧化碳呢，这个也是很容易就背起来了，因为以后也会常常出现啊。二氧化碳的分子量有多少嘞？这位27号，44，请坐下。分子量是原子量相加 CO2， 一个碳两个氧，碳12氧16两个乘2，然后就算出来叫做44。 OK， 最后一个硫代硫酸钠，大一点多一点长一点，数字稍微大一点，但是方法是完全一样的。硫代硫酸钠分子量有多少嘞？分子量有多少呢？停车站借问，停车站借问。来，这位叫做 Number 2， 二号，子杰大小姐，158，请坐，158嘛。
好，分子量是原子量相加，这里啰嗦一点，硫代硫酸钠，有两个钠，两个硫，三个氧，所以钠23×2，硫32×2，氧16×3，然后就是国小的数学，慢慢加，答案叫做15倍，所以答案叫158。这就是分子量的计算，它是我们未来要算摩尔的基础。我们未来算摩尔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需要分子量，所以你要知道分子量该怎么算，就是我们的练习01，请各位算分子量 ，OK。